恭喜拿到手机了。谢谢。虽然玩了你三小时。今天是9月20号，就是新的 iPhone 上市。那它在上礼拜就开始预购。啊，我们在美国加入了那个 iPhone Upgrade Program， 就是那个每年升级进贡付钱给 Apple 的这个 Program， 就可以再拿新的手机。那上礼拜发生一个很可怕的事情，就是清晨5点准备要预购的时候，我帮他弄的颜色是银 silver， 就是那个白色，因为我以为他就是不在意，他就喜欢那个白色。殊不知他看完所有颜色之后，他跟我说我要 midnight green。还有那个绿色，然后我想说这也没什么大不了，我就把它改掉就好了，因为在预购的时候还可以改。所以呢，我们就在9月13号，最惨是那天是他生日，还要5点爬起床。对，就是那天早上爬起来，然后去帮他做预购。总之阴错阳差，他的手机的那个 payment 没有设定好，玩了5分钟，结果我订到手机了，他的手机却push back 到10月1号才可以寄到家里。你知道从那一天开始，我到整整一个礼拜，我每天都笑不出来。就是你怎么有办法想象说这一天只有我拿到手机的他没有呢？然后我就一整个礼拜都假装我很在意这个事情，就是非常，就是我一定说，我再帮你看看那个我可以怎么处理那个 order 这样子。早上一开始还没有很热，可是后来慢慢太阳出来了，所以，你知道，其实以前那个 Apple Store 的员工都会说帮你准备水啊，准备 snacks 啊，就是那些什么 protein bar 啊那些东西。但就是你今年还是看到这些东西，可是今年多的是，你还看到说，太阳出来，他就问你说，这边有 umbrella， 你要不要撑伞？撑伞就算了，你知道后来还出现什么？后来还出现防晒乳，你知道吗？他就拿着那个防晒乳，一个跟我说：“你要不要擦防晒乳啊？”我很可惜你没拍到。对，那时候我吓到目瞪口呆。Now, they're the same. Hi. So this is going to be your new phone. Okay. 256GB, iPhone 11 Pro Max, gold, 256GB. We're getting it. Yay! Are you excited? Yeah. Well, it's kind of surreal. You're getting it.那我们到了现场之后呢，就是不断的暗示那个店员这件事的重要性，所以我们就跟他讲说，拜托他看一下，如果店里面还有货，我们立刻重新排队，然后把原本的 order cancel 掉。手机拿到喽。对，这就是 midnight green。其实，好漂亮啊，很喜欢啊，还有这个颜色的壳。其实我本人肉眼不太能够分辨那个夜幕绿跟那个 space gray 的差别，就是差很少，一个像是深灰色，一个像是褪色的深灰色，但是很漂亮，很有质感。后来有点在一些光线之下，有点像是那个翡翠绿，所以我就问他说，你要不要戴鱼手环搭配色的？所以而且我喜欢他这块相机板子这边几乎是跟金色几乎是在一起的，不像他们那边是黑的一块在那边。不过都蛮好看的。其实这是绿色的壳，这个是金色。我决定走裸机路线。那你才看得到这边。好，你最喜欢什么颜色 ？iPhone Pro， iPhone 11 Pro。Midnight Green。对。白色也蛮美。其实我觉得四个颜色都不错，然后 iPhone 11的6个颜色，我最喜欢 yellow。跟这指甲一样颜色的哦。差不多。就是。黄色的背板其实蛮好看的，然后但是它的边框有点像那个 Beamer M3 那个芥末。白色比较像就是塑胶，绿色的壳。这个是金色，我决定走裸机路线。那感谢主，感谢老，感谢提供杯，感谢鲜红牙，对，感谢城隍爷，感谢妈祖，感谢关公。没错。
感谢主佛，让我们吃一碗好吃的佛吧。佛好不好吃？好吃，在欧萱部落晚上。对，因为这一次去，然后又发现那个 Apple Map 有新的功能，所以我们之后会再简单介绍一下，好好推广一下大家使用 Apple Map。就这样。